情是风中的花杂，起落不当鸟希望，阮犹原为你的情芳。是缘分，互相人挂相随。一山找无心爱的影，从月头我心内孤单。咱若是听着一个无心的人，当作是注定红尘一场恋梦，偏偏为你。繁华拢是梦，咱若是听着一个想听他繁华拢是梦。谢谢周鸿平豪。哇，这繁华拢是帮唱得较特别吼。对。还两位乐手，你自己带的？哦，对，今天有带自己的 band 来。哇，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就是吉他手是赖老师，赖老师，然后鼓手是 Anna 老师。是是是，好，这样的一个表现还蛮特别的，对不对？谢谢你们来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平豪老师好。你们刚刚那个表演会让我想到比较像在。比方说郑大钧宣讲啊，校园，可是我觉得没有不好，我觉得蛮好的，只是说我的感觉是，其实你的声音是很好的，你的乐手也是很好的，可是你今天上台的时候就有点因为太紧张了，所以你的尾音的修饰都不够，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大的问题，是但是你整体的表现我觉得还不错，但声音也是很好。好，谢老师 okay, 加油！讲一下那个品豪，哎，老师好，好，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初恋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，其实我觉得初恋就是一个强度的感觉，人在初恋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感觉？你一定要去回想一下哪个画面让你印象深刻的，尤其是你又那么痛苦过，那你想想说，这个画面一旦有的时候，你再想想说你要唱这首歌哦，要怎么用什么样的版本放进去哦，就会有那种主题曲，的经典主题曲的画面的感觉，就这个东西就会结合在一起，就会告诉你说怎么去诠释这一首歌。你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会让人家感觉上就是太用力在挤出画面，就是那个自然而然的情感，好像那个经验那个。初恋的经验好像没有帮到这首歌，会有这种感觉。了解，谢老师。